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近期不管是医院还是门诊都是挤满了人，大多数都是感冒、咳嗽、支原体肺炎，来势汹汹。感染者大多都是5岁以上的儿童和青少年为主，不少家长表示自家孩子也中招了。感染了肺炎支原体之后，主要表现为发热，以高热为主，同时伴有咳嗽，多数干咳，少数有痰，严重时甚至痰中带血，同时还伴随有头痛、流鼻涕、咽痛、耳痛等等的症状。很多人用西医方法来治疗后，咳嗽依然反复不停，难断根。此时我们就可以用一些中医的方法来解决。中医治疗咳嗽的思路不是一味抑制咳嗽，而是通过增强人体本身排病毒能量，让人体自然把病邪排干净。咳嗽就是肺部排邪表现，病邪排尽了，咳嗽自然就停止了。这个过程虽然没有西医来得快，但它是从根本上治疗肺炎咳嗽的症状，也不容易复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老中医推荐的老方法，这个方法可以让你快速的止住咳嗽，排清痰液，而且不会反复。那我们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1小根的胡萝卜。胡萝卜它是一种营养的蔬菜，胡萝卜属性是温的，具有清热、解毒、化痰、止咳的功效。胡萝卜中含有维生素以及胡萝卜素，可以增强身体的免疫力，能够促进疾病恢复。胡萝卜富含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和抗氧化剂，对于咽喉肿痛和咳嗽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维生素 A 可以维护呼吸道上皮组织的健康，减少咽喉炎症，而维生素 C 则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抵碮感染。此外，胡萝卜还含有纤维和水分，可以增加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，减轻不适的感觉。胡萝卜它的吃法也是非常的多，我们可以用它蒸熟了之后晾得温热，拌着蜂蜜吃，也可以用来煮水喝，还可以用来煲瘦肉汤。胡萝卜我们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，然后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准备几颗马蹄。马蹄也叫做薄芪，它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物，其味甘性寒，归肺经、胃经。薄芪具有很好的化痰、消积、清热的功效。薄芪入药后可以治疗咽喉肿痛、热淋、目赤等症状。由于薄芪性质比较寒凉，所以对于风热感冒或者是肺热咳嗽都有很好的效果。薄芪它有很好的润肺、化痰、生津作用，所含的纤维素以及粗蛋白也能够促使大肠蠕动，所含的粗脂肪增强了润肠通便的作用。薄芪它不仅是一种美味多汁的水果，特别的脆甜，而且它也可以入菜入药，吃法也是非常的多，可以直接吃，可以煮熟了吃，或者是煲糖水做点心，都非常的不错。但是我们咳嗽的话就不需要去皮，用食盐把它表皮搓洗干净，然后去头去尾，用刀把它切成薄片就可以啦。经常吃一些薄芪可以增强免疫力，因为薄芪中多糖物质提高人体免疫力，能够减少疾病的发生，还能够保护肝脏，因为薄芪中含有多种营养物质，可以帮助肝脏排毒，保护肝脏健康。接着再来准备几个小金桔。金桔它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不仅味道酸甜可口，而且还开胃，具有多种保健功效。食用金桔它可以润肺、止咳、化痰，还能够滋养皮肤、抗氧化。特别是冬季寒冷，经常吃一些金桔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，从而减轻身体受感染的机会，减少咳嗽症状的发生。金桔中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柠檬酸，
维生素 C 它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能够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提高抵抗力。而柠檬酸具有很好的去痰作用，它能够抑制炎症物质产生，减少喉咙刺激感，同时能够促进痰液快速排出，使咳嗽时更加的顺畅，痰液快速的排出体外，这样我们的气就可以更加的顺畅。小金桔我们用食盐先把它浸泡5分钟，再来搓洗，然后切开去除金桔籽。接着再准备1小块生姜。生姜它不仅是调味品，它还是一味中药的中药材。它性微温，归脾经、胃经和肺经，具有化痰、止咳、温中、止呕、解表散寒。临床上使用生姜可以治疗风寒感冒、胃受凉后胃痛、呕吐。生姜还可以止咳化痰，搭配陈皮治疗风寒咳嗽感冒，效果会更好。生姜还能够起到抗病毒作用，因为生姜中的挥发油能够通过肺呼吸道被吸收，从而具有非常好的缓解痉挛作用，可以很快速的缓解咳嗽症状。生姜它的祛痰效果特别好，可以通过口服、泡水或者是蒸着吃，都能够起到很好的止咳化痰的效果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砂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春水的量可以多一些，因为我们只需要喝这个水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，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20分钟之后，我们这道水就煮好啦，关火就可以装入碗中，然后晾至50度左右，再加入1小勺的土蜂蜜。这个蜂蜜的选择上最好选用纯蜂蜜，因为这种纯蜂蜜它的药用价值会更高，止咳效果会更好。用蜂蜜泡水喝，饮用后可以促进咽喉部位以及呼吸道部位分泌粘液，能够降低气道的敏感度，促进咳嗽症状的好转。此外，适量的喝一些蜂蜜，还可以促进胃肠道蠕动，能够改善便秘的症状。这道汤喝起来非常的清爽香甜，小朋友们也是特别的爱喝，而且它的润肺止咳效果真的是特别的好。它不但能够清除肺热，还能够消除肺部与气管中的炎症，而且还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，能够生津润肺，对人类的肺燥以及咳嗽、咳痰、咳喘、痰黄效果都非常的好。如果您也在咳嗽的话，不妨可以试试这个效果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